家好，我是力哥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给大家介绍 Humble Bundle 的终极音效和视觉效果捆绑包，一共包含了29个资源，涵盖覆盖中世纪战斗、赛博朋克、现代生活、车辆音效、环境氛围、角色动作、特效爆炸等多种题材，最高折扣 99% off， 平均一刀2个资源。这个工作室一般我们知道是做模型的，但这次放出的是音效和视觉效果资源，也是挺有意思的。感觉应该是配合场景模型需要用到的资源，例如中世纪战斗音效，包含武器挥砍、盾牌撞击、盔甲碰撞、受击与翻滚等细节，适合制作魂系动作、塔防或角色扮演类游戏。赛博朋克风格音效包括激光枪、未来载具、能量脉冲、悬浮飞车等音效。如果你正在开发科幻射击、AR 竞速或城市未来题材，都会非常实用。模拟类生活音效像咖啡店环境、收银机、扫码声、咖啡拉花、物品拾取等互动音效，适合餐饮模拟、商业经营、生活类题材的项目使用。现代战争与动作音效包含战场枪声、爆炸、脚步、潜行、跳跃、落地等声音，可以用于第一人称射击、潜行类或战术策略类游戏。环境氛围类音效，比如雪地踩踏、风声、老警局电话、末日餐厅背景、复古打字机等，适合探索剧情类或氛围感较强的游戏场景。另外还包含5种虚幻引擎专用的视觉特效，包括爆炸、烟雾、尘土、血液和水体特效。如果你的 UE 项目需要战斗反馈或高画面表现，可以使用这些资源，时间关系我就不一一介绍了。如果你正在开发 UE 项目，希望快速提升游戏的音效和视觉表现，可以去看看这个资源包，也许可以为你的项目增色不少。我会把链接放在简介和置顶留言里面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游戏开发相关的资源介绍，记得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一键3连，你的支持是我更新视频的最大动力。我是力哥，我们下次再见。